树林社区发展协会是一个很健全的组织啊。我们在这里面，我们的关怀中心，还有我们的那个环保资源回收，每年都有很不错的那个成绩，然后评比也都是很高的那个成绩。然后这些后面都是一些我们的历年来的那个成果啊，像这是102年五鹤小学堂哦，参加了台南主角荣获了冠军啊。这是一个我们将一个那个低调啊，娱乐的地方，我们把它整修装置以后，然后变成是一个那个可以做教学的空间，或是那个里面的那个活动空间。然后这里有很多都是我们也有参加的那个不老环台的那个道顶行，而且我们这边也是那个没有不准老人的那个社区，然后社区也展现了多样化，就像这样子一个的结合，建造一个那个快乐的庄园一样，我们就结合。这个难记。我们就结合了漂流木，然后里面有我们的文创商品有我们这边也有小桥流水这样子，然后营造一个那个社区的那个荣景这样子。然后在社区里面，我们遇到比较多的问题就是，相信大家都会遇到，就是我们经济形态的不同嘛。现在要把年轻人让他们多来参与社区，这是我们目前的一个那个要努力的地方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像我这样的经验？我们这边的环保志工差不多有40-50个人，但是他们的平均年龄加起来差不多60岁、70岁哦。我们每个礼拜的那个第4个礼拜就是那个社区的大扫除。我们那些大扫除的人，你猜都是几岁？哦，你把跨过7、8、10岁环保志工，他们在扫大马路。我跟你讲，我看得很感动，我心里真的很感动。有些像我们这个树林社区也是一个人口老化比较严重的问题啊。怎么样能够让这些长者找到他们的幸福感？哦，上次我去参与一个课程，他说一个长者他亲自说的，他说能够找到一个能够肯定他需要他的地方，那就是他幸福感。所以我们树林社区，我们就尽量说，我们做一些那个环保的事情啦，除草啦、绿化啦、绿美化啦，然后做一些我们的那个开心农场啊，这些简单的事情，或许你们看起来那就是很简单的事情，我们就是要大家动起来，然后大家你牵着我的手，我牵着你的手，共同在这片土地，我们把这份我们想要找回的东西，这颗种子种下去，让它所开出来的花结的果是幸福的，是温暖的，是爱的。然后在这边跟大家分享，也很欢迎大家有空来到树林社区参访我们的社区，我们跟你们一起分享我们的一些成果或是什么，都是我们一步一步走过来的。然后我们在这边也诚挚的邀请大家来到我们树林社区，谢谢。
庙宇在台湾的乡村社区是重要的信仰跟生活的中心。庙宇的许多活动也牵动居民的生活。树林社区跟保安宫的白鹤镇，它跟传统的宋江镇相比，固然有它特殊的地方，但是像树林社区这样去申请文化部以及当时台南县政府的审核，并且通过成为正式的传统艺术表演团体，这在一般的庙宇镇头是很少见的。可以看出树林社区他们积极在营造白鹤的文化，从宗教的意义、镇头的特殊性出发，然后将白鹤的意象延伸成为社区发展的文化主轴，利用环保回收纸浆制作各种造型白鹤，包含大型的空间装置艺术，以及作为 DIY 产品的小型白鹤。在树林社区处处可见白鹤的踪迹，成功的营造白鹤的文化意象，让树林社区成为白鹤的社区。能够清楚地认识自己的文化特点，并且积极把这些无形的文化资产转化为实体的商品，这是树林社区发展协会他们在总体社区营造上面相当成功的地方。清楚地盘点并且掌握自己的文化特色，塑造出与其他社区的差异性，最后积极进行商品化。藉由这3部曲，树林社区成功走出属于他们自己的白鹤品牌意象，为原本平凡无奇的老社区开创新的产业发展可能。跟大部分发展绩效良好的社区一样，树林社区也有一群努力的干部以及可爱的志工，他们积极的奔走，去争取各项经费的补助，来整建社区内的破旧空间，成为社区居民的生活新舞台。从武鹤小学堂、树林1号、树枝角梦公园到遇见武鹤等等，都结合白鹤意象，成功营造出白鹤的文化主题。除了空间环境的改善，树林社区也积极把白鹤意象导入，创造更多新的经济活动。藉由纸浆白鹤的基本造型，他们加上各种创意巧思，成功开发出许多白鹤文创商品，来作为社区农事体验以及白鹤镇文化活动的 DIY 课程，让游客实际参与白鹤的文化，进而呈现并且塑造树林社区的独特性，成功营造出树林社区的特色文化。